你好，我是卡泽姆，我是 CodeWithKazem.com 的创始人。逗号。本课程介绍如何使用长短期记忆 LSTM 网络处理回归任务的序列和时间序列数据。逗号。LSTM 可用于分类和回归，但本课程的主要重点是回归，因为您必须知道时间序列预测的回归。逗号。让我从 LSTM 网络开始。逗号。人类不会每秒钟都从头开始思考。当您观看本课程时，您会根据对前面单词的理解来理解每个单词。你不会把所有东西都扔掉，然后重新从头开始思考。你的思想有持久性。逗号。传统的神经网络无法做到这一点，这似乎是一个主要缺点。例如，假设您想对电影中每一点发生的事件进行分类，目前尚不清楚传统的神经网络如何利用其对电影中先前事件的推理来告知后来的事件。逗号。LSTM 网络是一种循环神经网络 RNN。可以学习序列数据时间不长之间的长期依赖关系。Long Short-Term Memory Network 是一种高级 RNN, 一种顺序网络，允许信息持续存在。它能够处理 RNN 面临的梯度消失问题。循环神经网络也称为 RNN, 用于持久记忆。逗号。LSTM 网络架构。LSTM 网络的核心组件是序列输入层和 LSTM 层。序列输入层将序列或时间序列数据输入网络。LSTM 层学习序列数据的时间不长之间的长期依赖关系。逗号。此图说明了用于分类的简单 LSTM 网络的架构。该网络从一个序列输入层开始，然后是一个 LSTM 层。为了预测类别标签，网络以全连接层 softmax 层和分类输出层结束。逗号。此图说明了用于回归的简单 LSTM 网络的架构。该网络从一个序列输入层开始，然后是一个 LSTM 层。网络以全连接层和回归输出层结束。逗号。我们熟悉了一些 LSTM 架构。现在我们学习如何在 MATLAB 中实现这些网络。逗号。为了在 MATLAB 中实现网络，您必须在名为 Layers 的数组中定义网络层。例如，在这张幻灯片中，您可以看到如何定义分类 LSTM 网络。逗号。要创建用于序列到标签分类的 LSTM 网络，请创建一个包含序列输入层 LSTM 层、全连接层 softmax 层和分类输出层的层数组。逗号。这些是 LSTM 网络的层，它由序列输入层启动，该层的输入是特征的数量。逗号。将序列输入层的大小设置为输入数据的特征数，在此示例中特征数为12。逗号。下一层是 LSTM 层。对于 LSTM 层，指定隐藏单元的数量和输出模式 LOST。在此示例中，隐藏单元的数量为100。逗号。将全连接层的大小设置为类数。我们正在编写分类 LSTM, 因此我们必须定义类的数量。逗号。您不需要指定序列长度。逗号。